So bright, so bright, I will shine like the stars tonight. 孔老板，你把他给杀了。黐线咩？帮手啦！哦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嗯，喂，孔老板，你个笨蛋跟你拼酒啊？哼，二姑同我劈酒啊，佢早都入医院啦。诶，系啊。俾翻你干嘛？我知道吉他系我打烂噶嘛。你又知道三百块过？嘿，呢啲吉他最多卖两百蚊咋，其余嘅攞翻嚟，攞翻嚟。刚刚好啦。刚好。未睇我靓仔啊你？有屁快啲放啊！哎，孔老板，我问你啊。你也算是有故事的人吧，能不能和我分享一下你的故事？我的故事，饮酒、瞓觉、起身、食饭、再继续饮酒。OK OK， 那买醉的理由呢？嗯，生噶，咩攞嚟啊？你想点啊？我想点攞嚟啦。攞嚟啊！喂，小心点！放心啦，仲未醉啊！故事我就唔讲啦，唱首歌啊！歌名系《穷老板》。你的名啊？不管是谁的错，我深更半的守候。我一直在奢望着你会回心转意，至少我在这不醉就发生什么，你回来就足够，是对是错，是好是祸无所谓，你知道我难过，我只是不知所措，我已习惯了梦游，反正现实中的你已放弃我，怨恨我放得下，再爱我好吗？你说我们像一壶已冷却的茶，还能喝吗？完全明白。孔老板，擦眼泪。我没事啊。我知啊，我是怕吉他又有事啊。哎，孔老板、啊嗯、我能不能替你完成这首歌，然后拿去参赛啊？毕竟是真实故事，对这首歌感觉特别好。好得啊！哎，别喝酒了，喝这个，那椰子水，对身体好。不管是谁的错，我深更半夜守候，我。喂，美美啊，你打错电话了吧？子艺对吧？啊。你明天有空过来彩排室一趟吗？彩排室？
明天？明天有空啊？嗯，那明天见。哦，好。那明天见。师傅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等下师傅看到你们不高兴吗？快点走了。哦，是美美叫我来的。美美叫你来，为什么？我也不清楚哎。目前无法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找到吉他手，所以我还是给你机会演出。但我要你记住，除了彩排以外，别多管闲事。真的不好意思。哦。欢迎归队啊！陈大吉，韩子怡回来了，你看看，你输了。他还装得可怜兮兮的。卢卡斯永远都不会欣赏你的，因为。才是他欣赏的徒弟。喂，师傅，你怎么了？老子从不相信命运，我的路在脚下踩，而你成功主宰幸运，命运只为你翻盘。我的人生就像游戏，你尚未不需努力，走够属于拥有的一切，你最好去珍惜。这个世界不欠我回报，只有死死才是我解药，命运安排的脚本，到底你和我开始默笑。想太多让我喘口气，看太多人只会拍马屁，我所有成就全部靠的都是我的实力。汉子一你给我听好，当大爷我现在为你醒脑，当你低谷只能抬头望天，是谁重新把你推上疯癫？老子付出再多，付出全部都被人埋没。你们不屑，我早胜过所有这种不屑。我相信命运，继续追梦早就已经足够，我不为名利，就是失意，过程才是享受，经历的一切现在更看得透视人心。在我的低谷，感谢你让我走出曾经，我视你为我师父。手拿开了，不希望这是嫉妒。我嫉妒你。有太多的人为钱和名气迷失自己，都认得清楚看得透的，我亲人是你。我们是块金子，对的时候总会开始发光。你为了梦想拼命，那时我只还在摆摊。这条路上不是每个人都能坚持到底，就算失败是为了缩短成功的距离。你的天赋总会被发掘的。好了，算了，喝酒吧。好啊，喝酒，喝个痛快 ，Yes。你们两个知道我玩音乐玩多少年了吗？我猜五年。你知道吗，宝贝？嗯，把你的头揽，手拿开了。十年，啊？十年？哇，十年那么久啊！十年前你在干嘛？你有为梦想努力过吗？你知道什么叫梦想吗？那你知道吗？梦想，它就像我爱的人一样，我可以为了他赴汤蹈火，付出一切。如果他也爱我，总有一天我会得到回报的，啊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如果他并不爱你呢？子思，说说话，喝酒。子艺，跟我说话。喝酒，没有说话也要喝酒。好，你就少喝点啦。你看，思思还是很关心我的。你不止喝得多，还想得多。想你吗？
我相信只要用功努力就会有回报的，只是当回报跟想得到的回报成不成正比而已。其实师父，我觉得你已经很幸运了，又有师公照顾，又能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比起我卖榴莲，离我的梦想也太远了。韩子义，你已经走狗屎运了啊！被师父踢出去，你还可以溜回来，而且师父还那么喜欢你，你已经很幸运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最讨厌的就是被人欺骗，被人取代。子义，还好有你啊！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和你互相扶持，没有谎言，没有欺骗的好兄弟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拍个照，好吗？以后有我的地方就有你。哎，服务员，帮我们拍个照。思思，来嘛，这里。来来来来来。啊。哎，这张照片拍好一点啊。快乐不复杂，平凡其实也挺潇洒。耀眼闪烁的星光，是我坚定的信仰。So bright, so bright, I will shine like the stars tonight.